姐弟喝西瓜汁，好喝吗？洪宝琪，那你跟弟弟要分享哦。弟弟，你口渴了、哦。天啊，他们好口渴、哦，一直在喝西瓜汁。没关系，你跟弟弟喝就好了。西瓜汁一杯40元，蛮贵的，在这里比较贵一点，因为今天是袜子节，人比较多。西瓜汁现打的。